不是这有的学校这么热，你为什么不安个空调啊？这寝室那么多人住，教室那么多人上课，你为什么不安个空调啊？这夏天上课在寝室住，你知道多热吗？你就支个那个老破电风扇在那转，你为什么不安个空调啊？那晚上我热的根本睡不着觉，然后白天在那个教室上课热的我就想睡觉，你为什么不安个空调啊？你不安空调，为什么你不早点放暑假呀？你非得等7、8月份放暑假，你6月份放不行吗？你5月份就该放暑假了，你不早点放暑假，你为什么不安个空调呢？你知道热的我要受不了，你为什么不安个空调啊？